台中市沙鹿区一名老翁日前独自骑自行车外出，因忘了回家的路，在外游荡两天，所幸员警巡逻时发现，并立即给予协助，帮助老翁顺利返家。台中市沙鹿区一名70岁老翁日前独自骑自行车外出，晚间家人发现其未返家，遂报案紧急协寻。老翁在外游荡两天，从台中出发骑了180多公里到达台南，又从台南骑150多公里到南投中兴新村，迷航之际，已有本分局巡逻员警寻获。员警担心老翁体力不支，再送老翁到派出所及通知家属，同时当起代驾骑老翁脚踏车返回派出所。家属都与警方能迅速找到，频频向警方致谢。副分局长也指出，失踪人口属警察服务事项，家属一定心急如焚，因此将会尽力的来协助民众，让民众感受到温暖。失踪人口协寻是属警察服务事项，尤其是精神障碍者，因无法对外求援，自救能力较为欠缺，所以较一般失踪人口的协寻更为紧急。员警多能以同理心视之，即刻透过各种管道确认身份，通知家属，让民众感受到警方的温暖。警察是人民的保姆，县员林如央感谢警方的用心，协助民众顺利返家，也希望民众要多多的注意家中长辈。我们沙鹿的一个长辈骑脚踏车，那出门之后啊，因为他有一个失智的情况，所以漫无目的的就来到我们的南投。那也很感谢，也很肯定我们中兴分局的副分局长，在这时候有主动发现我们长辈的异常，那有上前去跟他做询问，那终于让我们这位长辈能够平安的回到自己的家。那我也感谢副分局长之外，也在拜托我们所有的警察同仁，一定要本着我们热心热于助人的这个精神，来继续来看到我们需要帮助的民众，我们都尽量前往给予他需要的帮助。再次肯定我们的警察同仁的努力，也希望未来我们一起来努力，让我们南投更充满希望。在警方协助下，老翁顺利返家，而员警贴心的服务也让家属感到特别的窝心。记者邱秉义南投市采访报道。